这位是我们军校新来的新理学教官小韩。你个大混蛋，驴见驴踢，猪见猪打。就算全天下的男人全部死光了，我也不会看上你。你个死八婆！不要逼我出！ 我好像爱上萧寒了，小柯。你说这世上千千万万的人，我为什么就偏偏喜欢你呢？你不会死的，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跟我作对，我喜欢你跟我斗嘴，我喜欢你欺负我，你撑住，你别死。照片上的这个才是真正的萧寒。 而站在我面前的这个，是个冒牌。你不止偷走了我的身份，还偷走我爱的人，我天心善，你非但没有感恩，反而亮出毒牙咬伤了我，请你再相信我一次，我会离开萧寒。 说要放弃你，也不会放弃你的爱情。任何事，我都会在你身边。你的世界里有我就够了。我爱你。明天二十点，偏偏喜欢你。